张西施的牛肉汤也没得了。喝了这碗野菜汤啊，就只有喝西北风了。送走麻子鬼，能吃又能睡；送走芝麻鬼，啥病都不害。哎，花皮子，你还订了当的搞些啥子名堂哦？哎，花皮子，你带的啥子东西哦？陈黄豆儿，你不是天不怕地不怕的吗？嘿，把这个面人收着噻。面人啊？啥子面人哦？对的，陈黄豆儿，你收着嘛。嘿，可以真馍馍，嘿，大锅盔。免费送的啊？免费的，免费的。送走帽子鬼，能吃又能睡。哎，就是花皮子，搞半天你们是在送鬼子，快带起走。快点！送走芝麻鬼，大病都不害。陈老板，收到嘛？不要不要不要，跑跑走！你刚是是咋说的啊？敢跟老子黄班长这么说话？啊？我不要。客气点嘛。我不要，我不要。哼！哼！歪就歪嘛，你不要烤螺嘛。我那个人呢？绕不得弯弯。今天请你王哥子到这里来，目的只有一个，都是为你手头的存粮。你不要东说西说的，这个粮食已被政府采购，我只是代为保管。政府？是哪个政府？黄保长代表的政府。黄保长，他能代表政府？王保呀，黄老师到底给你出了好多个大洋嘛？对不起，无可奉告。王保呀，你没得那个天真嘛？那黄老师的用意未必让你不清楚吗？嗯？哟喂，亲爱的鬼哥嘞，你不要逼我嘛，我是一块老实人。本本分分的生意人，我心头有数。哎呀，我只能像他一样装瓜。哪个说人家是装瓜？我是真瓜。下去，坐到。哎呀，鬼哥，郭主席，你们晓不晓得黄保长的后台那是皮县长哦？我王宝呀，只是那块棋盘上的灰，上面一动嘴，就把我吹飞。哎，都是权力惹的祸。哟喂，这个有权好处说不完。你看人家黄老鼠，一个人就把我们老官场搅得来是鸡飞鸭子、猪肠过的啊。哎呀，正所谓有权从来不孤独，无权人多也孤单哦。好了好了，你莫在那东扯西扯的，你也不想一下，虽然你维护了他黄老鼠，但是你也把老官场所有的老百姓都得罪了，后果同样很严重。张西施的话你硬是听不懂吗？别个愿意出更高的价格把你手头的粮食都买下来，那个主意对你王宝亚来说是两全其美的好主意噻，既能够让你多赚一笔钱，又能够让你不得罪人，何乐而不为呀？对嘛？哎，高高好，你这个主意啊，可是死鱼的尾巴不歪了。哎。不过呢，我这个人把诚信看得比我的命都还重。一个人最大的土产就是那块诚信的土产。我跟黄老鼠是签了合约的。哎呀，伟宇啊，要赔2000块大洋，我哪里找得住哦？不要说这么多，黄老鼠。到底给了你好多个大洋？10000块大洋。这个样子，
我出15000个大洋，你赔黄老鼠2000个大洋，都还要挣3000个大洋，如何？哎，真的啊！你点个头都算是。15000个大洋的银票马上给你兑现，1文钱都不差你的。嘿，你赔钱！我马上找黄老鼠商量。送走马老鼠鬼，蓝丝又能睡。送走什么帅，啥病都不害。哎，花鼻子，这走了好几条街了，这个大街小巷是瘟神，都不要咋个办嘛？哎，我咋晓得嘛？哎，看来在拉关厂的人呐，宁可饿死，都要是怕鬼的嘛。哎，你还是搞想个办法哦。我们俩都抬不动了哈，就是，啥抬不动了？哎，但是嘛，你们既然抬不动，你该抬回去算了。这你不是，你老子那个被你妈的死了，老子老婆在晚上里面，你搞个手抬回去，老子跟你说哈，你必须给他找个地方，不然老子，这老子，哼，要不就这样子嘛，先抬到茶馆头去，哎，我慢慢打整他。哎，抬茶馆。我就不愿意抬回去。哎哎，不慌哦。黄班长，依我说啊，还是只有抬到茶馆。花鼻子回年过，除了花鼻子哈，你怕是今年抬到明年也没了该要哦。哦，对，你看，哎，胖娃儿说的对，走茶馆。送走马老鼠鬼，难吃又难睡。送走日马怪，啥病都不害。花鼻子。你疯了，抬走！哎呀，抬了几条街都没得人要，我是又抬回茶馆来了。不行，哪儿抬起来，再抬回哪儿去。你放心，我会法术，不怕恶鬼。哦，哎，柳妹儿，我跟你说嘛，花鼻子凶得很，他会法术，他只要把鬼抓到了，这个啊，可以睁萌萌打锅盔。耶！黄老鼠，给我抬起滚！滚得越远越好。柳妹儿，你听我说嘛，柳妹儿，哎，你，花鼻子，那么晦气的东西，你随随便便就给我抬回来。这个茶馆是我的，你凭啥擅自做主？四妹儿，我打50斤白面，随便撇根脚杆手杆嘛，也够你我吃一顿了噻。你啥意思？我好不容易灵机一动，让黄老鼠个瓜娃子上了个瓜当，嘿，他噻更是耿耿直直磨了一个通宵的白面哦，这下安逸了噻，100斤米，50斤面，嘿，你我吃半年嘛，应该没得问题了噻。你骗他的啊？哎，不是骗，是喝。那你咋不事先跟我说一声呢？我要是跟你说了，你就不得跟着我急了噻。我还不是害怕穿帮啊？看不出来，你花鼻子还有2把刷子嘛。只是，万一黄老鼠的婆娘并不见好，那咋办呢？嘿，你放心，她婆娘啊，好多了。未必然，她真的碰到鬼了。你看我做啥？笑了，你居然笑了！那么多年，你居然笑了！哎，我笑了，你不是应该高兴才对吗？我高兴，我高兴。我高兴的想哭，花鼻子，你的心意我也晓得。既然一切都已过去，我们两个就重新开始。
张飞，我有点湿了。你倒想了，哎，去给弄点吃，我都饿得不行了。哎，想着吃了，嘿，好点了啊？没想到花臂子还真的有两爪子嘞。好，我给你整碗荷包蛋啊。黄包蛋在我头没有。王二妈子的爪子。糟了，出事了。出事了，黄包子。爪子是，哎，爪子，有话就说。有皮就发。哎呀，黄包子，现在老官朝的人要把我来炖汤喝，还要吃我的肉。哎呀，你以为你是唐僧哦，要吃你的肉？哎呀，不开玩笑了，我想把银票还给你，再把2000块银元给你赔去。哎，你想反悔？门儿都没得！老子明天就代表政府放粮了。王宝呀，老子跟你说哈。你就算带你妈肚皮里面去回个炉，你也休想反悔。跟我黄保长作对，就是跟政府作对，只有死路一条。滚！龟儿王八呀，果然给黄老鼠勾结。你这个粮草不找嘴娃子偷，你要找帮老儿抢。好，从今天开始起，所有事情由你做主。你要唱戏，我就靠拢；你要跳舞，我就奏乐；你要天上的月亮，我就去拿杆杆去帮你夺。只要你高兴，我就是死了都没得话说。你又笑了。领导，莫把话说绝了，未必然。我喊你去杀人，你也去啊？啊，杀哪个？你说。真的。真的。我不想杀人，我只想救人，你愿不愿意？啊，当然愿意哟。哪门救？救哪个？那好，你现在都去给我找一口大锅回来，把你弄坏的米和面熬成粥，放到门口当街施粥。不得行哦，我好不容易挖空心思给你拿回来米和面，就当街施粥啊？果然是说得好听。那我跟你说，如果不施的话，你就留着自己吃，我就算是被饿死也不尝一口。哎，师妹儿，你错到嘛，你错到。你想嘛，这老官场那么多人，通过才这点儿米面，能接到啥子事嘛？你给我抢面坚持个半年还没得啥子问题，要是熬成粥啊，不但救不到啥子人，还要把个人都饿死。虽然不济事，但也是我们的一片心意。你看人家张西施把牛肉都拿来熬成汤了，你既然还不如一个女流之辈，你也不好生想一下，那么多人挨饿，你也吃得下去啊？那留一半嘛。一半就留给你自己吃。哎，师妹儿，我依你，我依你，我啥子都依你。又笑了。闭嘴！还不去找哥？哦。帮帮。帮帮你打更的都没带，你还出去打更呢？一家人都要饿死了，还打个串串的更喽？我总得出去找点吃的嘛，先回去等等哈。嘿，哪个站住？你老子哪个？老子才是你老子，在这干啥？赶快拿几袋米出来，不然老子把粮仓给你炸了。
你娃吃了雄心豹散嗦，信不信老子枪给你崩了？哼，在老官场还没哪个崩了子的。我在这儿放风，敢问老子滚！我看你是敬酒不吃吃罚酒。喂喂喂，死路党！龟儿子，居然拿石头来耍我们，你打他！你做啥子？你喊我打他吗？打个穿窗户，你用石头打？你个独眼龙，你从来都没打中过，你来把人打翻了，咋整呢？出事了！走！究竟是火盆还是硬火嘛？喂喂喂，兄弟，兄弟，不好意思啊，兄弟，兄弟，稳住，稳住，稳住，哦，稳住，稳住，稳。喂，喂，死了！中了串串中，把他卖了。让开！让开！让开！我好了，跟他们拼了！你怎么不够？走走走！枪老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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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投降了！投降了！死了！啊！乔爸爸，乔爸爸，你喝酒的时候都没买我几包药，你都这样走了，啥子事？乔爸爸，宝贝，啊，怪了，怪了，哎呀，王八呀，王八，任立峰，快起，把王八呀给老子带回来！啊！走，快点，走走走！真的死了！乔爸爸，乔爸爸，好了，雷哥，站起身。冤有头，债有主，我们绝不能让乔王八憋死。好，来，把乔王八抬到王八牙屋头，喊那龟儿子给老子一口一口的吃了。站起来，我认为。应该把乔王八直接抬到黄老鼠屋头。对，直接抬到黄老鼠屋头去。来，动手！走。随时完蛋，随时完蛋的事，不关我的事。不关你的事，人就死在你粮仓门口，还说不关你的事？哎呀，不关我的事啊！罗平，上上，俺给他弄啥子？弄啥子？两位，上位，两位，弄啥子？两位，救命！救命！赵天上呀，咋这么狠毒啊？绑！你要节哀哈，黄老鼠，你给老子爬出来！黄老鼠出来！黄老鼠滚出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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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说，黄老鼠，问你，黄老鼠。
跑了，老子们都来吃了。是，啥时候跑的？听到枪一响就跑了，再也没回来过。拿出去，好。哎，抓子！走啊，出去！走，走！放开我！走，放开我！你们抓子，放开我！哎，看清楚，看清楚！黄老鼠逃了。乔嫂子，你放心，只要有我们大家在，那笔账我们一定要算。事不宜迟，我们现在必须马上找到黄老鼠和王宝阳，不晓得任正非那边情况怎么样。故事淌了多少回，老百姓的甜就是艳阳天。想买了糖，瞒过心。